我们上综艺不耽误训练，这太低了，这太低了。你们，你们训练跟上综艺似的，这个不都闹着玩吗？啊，再说了，你们没上综艺训练出个啥呀？冲出亚洲了吗？怎么没出亚洲？我还打过一次世界杯呢。你都没有进过国家队，我觉得国家队做得对。